然后就是这个胸口上窝，然后沿着第1、2、3、4肋间，然后向两侧进行分推哈。先分推，分推完了以后，这不是有个剑突嘛？从剑突这是个这样是吧？是你的下边，然后这是个肚脐，从剑突推向脐，第1步这是第1，这是第2步，然后呢，再沿着这个再以脐为中心，然后进行一个这是第3步来进行摩腹进行摩腹，然后顺时针摩腹之后呢，再从脐推向耻骨联合，第4步是这样的一个推法先是这样分推分推完了之后呢，然后推向脐，然后顺时针摩腹，摩腹之后呢，再从脐再推向耻骨联合，它是这个样子做的开拳肌。那么后来呢，我感觉上这个开拳肌它用于这个排痰，它是有点问题的。有点问题是在哪呢？大家想一想，我们那个痰的它那个排出的方向是什么样子呀？对了，它的那个气管内的那个纤毛，它摆动的方向是摆动到咽喉这个地方的它是向咽喉的这个方向来摆动都是向咽喉这个方向摆动。鼻腔的正好相反，鼻腔的话是向下摆到咽喉，这个下边呢向上摆到咽喉的它的纤毛是这样进行的。那么在这种运动方式之下呢，如果我们这样朝两边推，大家想一想，它正好是逆着那种这个纤毛运动痰液排出的那个方向，对不对那么就不合适。后来就改了一下子怎么做呢就是先增加了一点点东西第4来见第4来见在这儿第4来见，然后呢然后这是乳头有个乳根还有个乳旁穴乳根穴。这样我是基本上都是怎么做的呢？先给它揉一下乳根和乳旁。大家想一想，一般痰湿型的小孩子，他这个痰液由于重力的作用它大部分都在他那个肺底，都在肺底部。在肺底部，这时候你通过揉这个乳根和乳旁这个地方，通过揉乳根和乳旁，反复的揉之后呢就会把那个肺底那个痰给它活动起来了，对不对？就可以给它活动起来。有的时候你一揉的时候，这个地方挺疼的，小孩可能就哭闹就哭闹，然后哭闹以后揉一会儿之后呢，然后我给它反方向的从下往上，从两侧往中间给它这样推，大家看到了吗？这样给它推，给它推动起来。想想看，这种方式的话，正好有助于那个痰给它朝上边给它鼓动，随着你这个有节奏的咚这样推，小孩子就就会这样吐出来，把那个痰就吐出来了。尤其是这种痰涎在这种脾道里边分泌物量特别大的时候这种排痰法是非常好使这是非常好使的一种排痰的方法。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些那个排痰方法，你比如说那天来的那个张瑞老师张瑞老师他喜欢的用什么呢？他就是用按天突的那个方式来进行排痰按天突的方式它是猛地按下去以后，正好按到我们的呕吐的那个感受那个反射中枢上边一下就咳嗽上来吐出来，有时候会这样子吐那个张瑞老师呢，他曾经他也说过，他说他有一次去深圳去做什么，做一个展示嘛。做展示之后，他说当时就有个小孩